欢迎来到股民最大档，9点呢就一起来掌握关键权值股的动态。首先看一下今天指数的变化哦，台股今天开盘持续往上做走阳，再创新高来到32210点。不过创高后涨势稍微有一点做压抑，但目前呢又往上做拉抬，上涨了152点，来到32177点哦。那指标股台积电呢，今天开小红盘，不过呢多是在平盘附近小幅做震荡，目前来到1755元。近期呢外资也是持续的调节持股的。那另外呢，我们可以看到鸿海的部分呢也是开了红盘，而且昨天外资回头买超，目前上涨了1块钱，来到225元，但是买超的张数并不多。而联发科的部分呢，可以看到历经2个交易日都大涨之后，今天稍事做休息，平盘上下震荡整理，目前来到1770元。全指股多数开在红盘之上，但是涨势都不大。那盘面上呢，其实消息还是很多哦。首先，我们就要来看到这个北美暴风雪肆虐，法人就指出哦，如果低温持续的话，会导致更多装置停摆，会使得石油还有上下游的石化原料供需出现缺口，价格上涨的压力会进一步扩大哦。那短期是有利石化产品的报价，还有相关产业营运的表现，再加上 AI 相关供应链原料偏紧，台塑、远东集团旗下东联相关塑化族群以及纺织族群中上游企业渴望这个营运会受惠。另外一方面呢，台塑四宝今年力求体质要强化，所以呢，包括像是台塑、南亚、台化，2025年差别化产品哦，合计占比提升到52%哦。所以呢，台塑四宝是不是还有看头呢？我们就赶快来请教专家了，是我们的资深分析师陈介如，介如早安。早安，大家早安。好，介如想请教你哦，现在这个受到这个暴风雪的影响，再加上体质强化的关系哦，这个台塑四宝是不是未来行情大家还可以期待呢？好，那我想，其实，在昨天到今天，大家最讨论话题度最高，就是针对于塑化股到底是不是只是一日行情哦？那我在这地方要告诉大家，它不会只是一日行情。为什么？我们从几个面向来去做观察。第一个，当然，其实刚刚怀是有点到，目前美国的这个暴风雪啊，其实推动的整体的这个所谓的大家想象可能会有停产啊，可能会有可能供给不足的一个关系，造成整个报价往上去做个上涨。我觉得这是短期的，这并不重要，重要是什么？其实，在上礼拜五，大家应该会发现到，这个日元啊，在上礼拜五瞬间的向上去做一个快速的升值。那市场上就在谣传说啊，会不会这个美国跟日本达成某种协议？但我们不管从这个角度来去做观察，你仔细观察，所有非美的货币最近期都非常非常强势。也就是说，其实最近期有个现象，就是说，好像美元会持续贬值。那么以美元报价、以美元计价的商品，它可能就会获得长期的价格支持。所以说，我认为说这个部分其实才是推升整个所谓的一个塑化类股长期走势非常关键的一个因素。那么另外呢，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像最近期整个需求不断的去做一个上升。其实刚刚怀子有提到，在半导体啦，在整个工业用品啊，都会用到塑化类股相关的一个所谓的一个应用。那也就是其实这个部分，当我们看到贵金属、黄金、白银或者是钯金，甚至像这个铂金、铜、铁矿石都往上涨之后，我觉得没有涨到的这个原油概念，其实是非常大家值得去做一个留意。那如果说我们就技术形态来去做一个观察，就线论线来去做一个留意的话，如果可以导播给我们看一下1301的台塑月线图，把图形缩小给大家看。那因为其实这一类股票呢，它都是属于景气的一个什么循环类股。如果说以它目前价格的位置来去做观察，我问大家，它是不是在一个长期的底部区？对。如果说景气是循环的话，那未来这里如果是谷底，那会不会下一个阶段就是要往高峰去做前进？所以说，其实在这个部分的话，我想其台塑塑包像1301的台塑、1303的南亚、1326的台化，甚至像6505的台塑化，大家也可以特别作为观察，因为台塑化本身就在做炼油的。如果说这个所谓的一个北美这个事情持续的去做什么风暴升温的话，那我想其实对于这一类以炼油厂为核心的一些所谓的一个概念股，大家可以去做一个留意。
好了解哦，所以介入的意思是说，这个塑化股看起来还是有长线行情的，不止它股价比较低位阶，还有北美这个风暴的关系。另外呢，其实美元贬值对塑化股来说也是非常有利推升后市股价的哦。再来我们要看到的就是记忆体族群哦，今天开低之后又再度往上做拉抬，而且呢价格也是涨不停哦。三大原厂对2026年第一季 DRAM 还有 NAND Flash 合约价的看法逐渐达成高度的共识。那产业界人士呢就预期哦，第一届 DRAM 合约价涨幅可能在6到7成 ，NAND Flash 上看8成到1倍。尤其是这一次涨价逻辑明显不同于过去景气循环，而是因为 AI 已经从训练的阶段走向推理的阶段，对记忆体还有存储的依赖程度被全面的放大。那大摩预估哦，这个纯文本 AI 推理一项就有可能2026年消耗全球35%的 DRAM 供应量，还有高达92%的 NAND 供应量哦。所以根据法人调查，现在南亚科、华邦电、群联、威刚库存突破了1000亿元，形同提前卡位策略筹码池哦。所以记忆体报价和股价都涨不停，是不是真的不能预设高点？到底出现什么样的情况，大家要赶紧跑呢？介入。我想其实现在这个记忆体的行情真的是非常非常夸张。我举一个我亲身例子来去做，跟大家去做分享。其实我们我有一个团队在做这个高频交易，那我们最近在买这个机器哦，这一台机器大概120万左右。大家知道吗？我上个礼拜五早上跟厂商询问报价是120万。结果我想稍微考虑一下，想说跟这个团队讨论一下，到底要买这个机器。结果到下午的时候，我回复他说我要，他说不好意思，这个 JJ 现在因为机体价格调涨了，现在报价一台机器要变126万，就说早上一个价，下午一个价，而且一涨6万。对，那我一次要买5台，那其实就要多了30万出来，其实就非常非常夸张。所以其实机体这个部分，我认为它的需求，因为长期来讲，目前看起来是极度的缺货、极度紧张。所以说这种疯狂行情，其实就像贵金属一样，它究竟会涨到哪里，我们不知道。那因为其实最近你股价都已经涨到天花板上去，那我觉得大家不妨可以稍微冷静一下，因为如果说它是一个长期趋势的话，它一定怎么样会有第2次甚至第3次的买点，这个可以去做个留意。那么其实在今天盘面中，大家可以观察到另外一个主题叫做矽光子，因为昨天晚上美国矽光子题材整个族群都往上去做个上涨。那今天早上大家可以看到这个6442的光正，它昨天晚上公布出来，它自节12月的获利是2.53亿，那 EPS 有3.35元，大家可以看它今天股价直接开盘一价锁到底。就锁死了。那其实今天就带到像波若威，甚至像所谓的一个华星光这些股价往上去做一个攻高。那这个地方大家可以特别留意到另外一档股票3008大立光。他说大立光不是做镜头的吗？对，不是，大立光其实是国家队的矽光子成员其中之一。那它目前已经送样到台积电，也送样到超微。如果说我们从日线形态来去做观察，因为大立光它目前的一个形态是属于位阶比较低。那12月29号那一天呢，其实有带出一个非常大的量，3577张。如果说大家去观察，这个量是最近这1年的大量。如果说量是价的先行指标，那我认为这类股票其实就中长期来讲，台北股市多头可用之兵很多，一棒接着一棒，只要掌握好资金整个轮动趋势，应该就可以掌握到获利的契机。好，谢谢介如的分析。所以记忆体大家不要预设高点，但是也不要追高，可以看看其他现在整理过后往上涨的，像是矽光子族群就很不错，大家可以多多参考留意了。以上就是今天盘中资讯，我们将时间交还给秀文。